上午到立法院备询，过去强势的他这天特怪异，备询中不断摸着额头，不知是发烧还是头很痛。过去他爱狂呛立委，但这天是这种声音。一个上午不时酷酷扫、狂摸额头的动作没停过，神色还有点恍惚。中午一验是阳性，先回家休息了。医生有建议给药。但中招前一刻，院长身边的首长全到齐。备询时，内政部长徐国勇、法务部长蔡清祥贴身站在苏贞昌两旁，从卫福部、经济部到交通部，都和阁揆苏贞昌站得有够近。备询有隔板，加上口罩还不担心。但苏贞昌在有传染力期间，16号曾到灾害应变中心，当时徐国勇频频和他脸贴脸、交头接耳，徐国勇不知道心里有没有很担心。而苏揆当初接种2剂 AZ、2剂高端，上个月底才打第4剂高端。赵绿营的说法不是应该很有保护力？他9月底才打了第4剂的高端，他现在就确诊了。事实上，某个程度也证明了高端的防护力的确是有很大的问题。就在苏贞昌确诊前还说打高端不是为了出国玩，而是要保护健康。讲完后自己确诊，抿嘴说关键是国际根本不认高端有保护力。保护力的证明就是世界卫生组织或者美国或者欧盟能够认证，高端这些都没有。高端本身就是一个没有经过科学验证的一个疫苗。作为行政院长，你本来就不应该去推广，更不应该带头去打。打疫苗并非保证绝不会确诊，但高端有没有保护力？民进党说的，显然世界各国都不信。记者林欣倩、林佩杰，资讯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有一些睡眠问题的话，可以来试试看我们旺旺推出的这个梦梦水，睡前30分钟喝上1包，就可以让大家清爽无负担。告诉大家在哪里购买，这个地方有我们 QR code， 扫描一下就可以到快点购网站上头来购买。这里呢有我的推荐代码 CTI321，要请大家多多支持。